规个峡谷那走。啊，当然这个就台电避免有点问题。可是如果这样可以做起来的话，比较容易做的是卖违建，这款卖大一款违建，因为这个还是钱足贵的。去储备电跟太阳光电系统会比较贵，我这光需要10万、10几万，所以卖违建。台电系统避免比较容易的，适当规模，而且要有意愿，没有意愿就没办法讲。然后就还鼓励社区去整。我后礼拜要跟我同事要讨论这个月，要写的，开始要做这个吼。啊，老板要1000个10块钱，因为这价钱上贵上好，10块3嘛吼。啊，免去标，你标那标了8块9块，就差不多这吼。我这样要请这个价钱。啊，银行要来导入，银行来公司安弄回来。好，啊，如果可以做的话，我这样讲吼，它的社区里面公共设施或者适当地点，我要给它导入太阳光电系统。当做社区意向，规峡谷以前规下就过来做，安尼啦吼，这是第2个计划是安尼。第3个计划是新的一款的峡谷，比如讲我即摆开发9分子，即摆开发9分子，我的新的社区，我即摆开始在往导入绿能、生态绿能、太阳光电啊，或者说那个什么电动车架的，就是风电可以，那也可以，沼气或是那个。biomass 那个叫生质能也可以，我们都鼓励。其中绿能的太阳光电，我是安尼我来考虑，我是放一个胡萝卜做的。放子就是讲规定你的，规定你也是有点，啊规定你要做新的绿能，啊，然后胡萝卜就是说，如果在头底下的容积弄的，容积都给你，以下这个容积你全部给你，不算。这个棒子胡萝卜做起来，我今晚设9分子，应该9分子哈，我用这个希望把绿能导进去，啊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以后不只有9分子，其他新的社区也这样要求。我今晚是不提供政府开发，民间呢我马上就勾连，啊，民间呢勾连从这种新的处理。新城光明之乡就是讲哈，比较偏远地区哈来做这种个，你看像我咧，较早做屏东雾台哈。那边水灾，大概所在拢无电，敢有电的。本来所在断电，伊唔知有断电，因为够电好用。发水灾的时候，不是啊，南投新义乡好几个警察局什么，大概无电，敢有电。哦，它可以提供什么基本的照明，还有充电都有，紧急的都有。所以这样一个系统，在台南哦。水比较偏远地区的，这个岛就住边嘛哈，所以讲这个在沙漠地区也都在用，地方就是，哦，沙漠地区联合国拢支持，连非洲嘛做这，非洲哦，联合国这个计划哈，去做这，啊，即嘛澳洲的沙漠，佮伊嘛做一个沙石体，澳洲啊，啊，这是好用的，因为我咧其中咧讲咧代志，这个人是医生啊，这人是医生啊，因为我市面话医生，我国内就做处理。以前啊，这来是啥啦？为啥？然后来是疫苗，提供了冷藏的功能，冷藏。不仅冷藏，其实你到非洲一个沙漠地方，基本上在做烹饪啊，的功能弄出来。所以这位我讲跟谈个不易啊，跟谈个电网能够有关，他说容易受到灾害，所以为什么是做这样的设计？先开始。这太阳光电发。这种效率特别高，编辑效率特别高，因为哦，你一度你讲成本，比如讲你10块好了，像这个成本你讲核能这么俗，它一次灾害，你看成本多高？电水限电15%，让民众健康的水对吧？那种成本最高。这个只要让你用一次，灾害用一次，那个效率特别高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走的话，没做这个。第5校园哈，校园往回走，我叫教育局。这是实际的例子，这是做几个单啊哈，这是做了很多年。即嘛是校园教育局，我咧该要求讲，学校的校舍要新建、改建、扩建一定比例装置绿能。它可以装置绿能，它可以选择别的绿能其中一个，太阳能其中一个。然后他去抢那个电价进口，如果抢不到，只好自己用，是这样。因为学校的话就教育功能，这个是。实际现在所有的医院的学校，只要实际新的设施，政府法师都要求导入绿能，导入的非常，它连停车场，你看它的停车场那个是照明啊，
到伊个拢是用绿，你看实际，我一个去拜访，那讲拜访正法师，甲我讲啊，伊讲我若要叫伊斗做，伊讲你免甲我讲，我其实拢做。你看台中潭子医院做迄几百 kW， 规个拢做以下。我甲伊讲这个代志，台南的实际是嘛咧做，我他叫我同事以前伫台南地址，伊实际做的是我去拜访吃正言的是，伊讲伊创就是做的，这应该3年前的，3、4年前，3年前，伊就做这拢配实际，伊专公路走不管对啊，吼，他的医院、他的学校、他的社全部都考虑实际，好效果。好，阳光公社，这是公家屋顶，这个叫做厝边的吼。就台南县较早，较旧的台南县吼，公家的房舍拢做出去，拢做出去就是讲厂商做出去，拢袂有厂商这台南县市政府嘛吼，所有的这个地方做出去，做出去拢要人做绿，啊是安怎算的？外面出钱，我一角都免出，其实一角都免出。然后呢，过去台南县就每年租金吼。过田给74万5吨啊，然后它的售电啊1.3%要回馈给市政府，你意思无？所以讲我一角方面出，我当年坐下吼，过田给74万5，然后它的1.3%的电费还高7千，然后现在已经有52件做这样，我的几天哦，3.1个 kW， megawatt 3.1个 megawatt， 整个这样在做。我即马不单呢吼，阳光公社，我即马公家的建筑慢慢导入，我即马连传统启明吼，菜市啊，马里改建吼，我导入的地。如果连菜市啊都给导入，你看，连茶叶都给导入，是吗？我们给做利润，尽量用这样的干净能源来做这个事。那这个很好例子，你看，我直接厝的啊，免出钱，各位过堂清洁，然后又什么？做绿能，去做这个减少CO2，就是这样。阳光公社、农业大棚，这是就是一些温室啊、余温都可以做，我叫农业局可以做。啊，我连南园我叫伊做。尤其迄落有一寡温室吼，是咧调节温度，调节湿度，那种灯啊，往这上头，好，往这上头，好。绿色厂房，这储备电哈，就是我起码要进步要求，我起码厂商刚刚对啊，然后起码我导入之后，有些银行就跟他们去contact，帮他们做融资，减少他们。我起码给工业区的拖地给他们礼拜，以前如果知道的话，我们在招商哈，工业区，台南市政府开发工具厂树谷区、永康科技工业区跟永科哈，我来了哈。树谷卖好，我把永康工业区跟5科有一工业区拢袂掉，你来拢重建。然后我咧卖厂房，咧卖土地的过程当中，我甲附带讲建议讲绿能导入绿能，导入绿能哦，而且拜访有进一步的做法就是讲这样，你企业容量哈，你能源大用户哈，我跟鼓励你用绿能，台南市较侪间大用户，啊，我来工业区嘛去做。啊，所以前几工顶礼拜一个亲戚甲我讲，叫做490个 kW， 看我谈中华地。厂商有这种概念，他是要做这样的事情，所以厂商也在做这个事情。顶礼拜，我讲要拖地，我买个讲啊，要拖地欢迎，然后导入绿能，我就可以突破所以绿能是个当代潮流。好，这绿色厂房，这是一个。货车顶，这是台北关，这不是讲台北关，新八旗的哈，新八旗的，所有都用绿能哈来做一个智慧货车顶第3条，这是民众的责任，民间的责任，做水溜嘛，靠水溜嘛，所有智慧型的那个 smart 这个东西都念到。我即马是当年叫交通局，当年做代表，我就讲叫伊自家做了，但是多办的事。好，这个地标哈，地标你看，我都讲配合那个国会，这你看1年偌济人去参观，你要到地个柏林就知，也去那个人潮是一直转，这一直转，这英国人帮他设计的，英国人其实没用这么多，德国人在用，哪里一点，这是瑞士，我们看地标，我这买旗舰部，这
广华路啊，这全部要改造，要绿能来导入来做这个地标。再拜咧，看市政府的标准也无共款，即摆开始做啊，开始要改造，要创一个地标。我叫伊设计较水，然后地标在嘛，在做材料，永华市政中心啊，开始在做这个。那市政中心，然后就歹，来跟他讲，然后导入以后就看，来小我看看，好，你看这种世界性的建筑，啊，就无共款。介济啊，你后要第你如果做到图片太多。好，大概会这样的啊。其他我的代志啊，我就为了要做这代志，我就挂来比。我特别创一个专门办公室来处理代志。其他我讲嘛，你看我做教育宣导，其实我今仔来嘛，给你做宣导，你讲几期节目的代志说明对，我哩做夫啊、理啊，拢哩做这代志，嘛哩做，嘛哩做。我行政团队拢哩配合，金融系统我拢哩讲金融代志。啊，我后礼拜搁要甲产业界工的。配套，然后我即马是用最少的经费来做这，其实我的内部的，我们刚才讲，我其实拍摄我钱无偌济，我今年要做7个 Q， 明白吗？应该我今年做这个目标会达到，减少5700公吨的二氧化碳，有这个成绩想慢慢拿上，大概是安尼啦吼。好，多谢，我讲话久。你太阳光，你要甲我把讲把面完赛。